这个中南部最近拢无落雨，日月潭的水位下降，降到日月潭底小台水价嘛探头咯。因为这个烂土当年积伫咧潭底上下骹的这两只水价，这5年来拢待伫咧土堆底。台电嘛趁这个机会派人来挖土，互上下骹这两只大水价重见天日。台电的工人伫九只水价东上的边仔一直挖差不多规人深，将这土挖开了后，九只水价上下骹这两只大水价总算会使重见天日，真侪人拢唔捌看过。没有看过哈，第一次看到。对。会觉得它陷太深了，土。很深啊。起码还变个叫带落啊。头一摆看到上下骹上大只两只水鸡是啥物模样，游客拢真欢喜。因为日月潭经过这一年的积待，九只水鸡上下骹的这两只拢被待伫土内面，敢会使看到顶面7只较细只的。经过5冬了后，九只水鸡总算会使过露面啊！已经80几年的郁金泥沙，所以泥沙一直比台面上还高了。台电趁最近较无雨，日月潭水位降低时，学5年前的做法，开始清这土，上面嘛为了抢救日月潭的观光，让这个九蛙完全重见天日希望能够对日月潭的观光有所注意。因为疫情影响观光，管理单位嘛希望讲，因为九只水鸡路面会使吸引更较侪游客到日月潭佚佗、刺激消费，带来无共款的观光面貌。